亦如演技巅峰。你到别的地方，你买得到法国的鹅绒服399，499随便你。我说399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刚刚涨了100块，我现在要扣你100块。那499呢？因为你刚刚上599，刚刚拍599的退掉，399。我是5600的鹅绒服啊。我说对，鹅绒服，你们觉得哪里买得到399的鹅绒服？不可能啊，买不到吧？肯定买不到。今天就给你50单，我保证你会给我5星好评，因为我自己都拍了一件，运营准备39950单。拍鹅绒啊，399。399，二，清楚，鹅绒服一。399上链接，错了，我要让大家记得，在陈一鲁直播间，2022年最后一场，买到169的国标900压力。一鲁哥，因为我知道你们不可能买得到的。一鲁哥，你买的就是你买299，别的直播间了不起299，我今天直接变成169。你看一下品质，一件199的品质，你这个九零的白压，你能不能给我50单？我跟你说真的，很多人说上链接，我就问你们，我今天6点播到现在，这个没上过，但他现在也不想让我上。你们想要的爆扣的想要，给他看一下吧，50单而已，你50单你就打个比圈。一鲁哥，我如果拿到6亿容，拿到7亿容，我6点到现在，如果我上了这一款。我真的没上过169。169，说实话，单卖了2000多，你只能买到年额，你就给50单。真的给了269，明年春天我才直播了，你现在能不能改169？369能不能改169？就50单。你给他很多人看一下，你别落我眼前。我3个链接，你准备给他。我是想让自己开心。二，平时说169，一，169上链接。怎么这样子啊？169，我们这超，我们这超，所有人都知道，超，你的白鸭肉，我全部都能放到我的头上。